风台扫过了后，农民的温室已经是残破不堪，尤其是这间温室阿公拢已经歪去，需要重建。目前这位农民贷款也拍的，未来真正唔知要如何是好。总拆掉个顶来，所以爱拆掉才个顶来做咯，这无才调行修理啊。这要都拆掉，才个为头。你贷款跟偌济还袂落？我贷款呢，佮100几万，要到200万呢。温室个大风吹歹了，种在外面无保护作物是更加凄惨。头一天靠着小风扫来，搁落雨，6月苦瓜也烂了，连要捡也无通捡，完全无通收成。这已经因为迄天风台来分风性拍落了后，迄个叶啊全部就拢过种草花单，搁挂咱的农作物规个。即届风台吼上严重就是伊风先来甲丛树一个拢落落，搁来即马搁雨来拍落，搁淹水落，即马嫌苦瓜你一本地来拍落来，到尾啊搁用你即马是完全全部拢过全损啊，拢无去啊。这区温室塑胶布吼风台吹破了后，有靠着风拢打死去，互人看了真唔甘。农民表示，这边风台损失已经超过了农民的负担，需要政府来协助。从事温室栽培已经10几年啊，这10多年来毋捌当着讲遮尔啊大的财损啦，伊往常若有一寡损害，拢是农民家己吸收，这届的情形危害真正已经有超过农民有法度承受，迄个财损。天然灾害补助啊，能够帮助他们重建。那否则你说这个过去当然政府也有补贴，但是你说几百万对一个农民来说，他一生在，可是他如果不继续做的话，他也没能力可以还债。对啊。所以这个部分我还是会强力的来争取说，这个农粮署包括农委会这边极力的来协助他们，希望他们能够有等于是说。灾后把它复建起来，让他们可以再恢复到正常的轨道。看到农民损失这么惨重，尤其是寡少年辈农民投资这么多起温室，结果受到这么大灾害。李伟刘家文表示，这摆农民真需要合作，已经邀请官员下乡会勘，尽速来解决农民的需求。记者李明安采访报道。